现在大家平安。过来这2礼拜，我要甲咱来分享一个题目，传福音。传福音是咱一日间咱来受交代，讲去传福音。即摆问题是传福音要传什么？这2礼拜我要甲咱讲这个传福音的内容。来甲切入画面好吗？谢谢。OK， 伫全世界的中间，各民族、每一个国家、每一个民族、每一个文化，拢有伊的神明。人常常无感觉家己是无能，特别是伫破病的中间，特别是伫生命的末期，伊会感觉讲人的尽头到一个程度，人已经无法度，人有真多不安惊吓，所以需要一个神来保护伊，一个神互伊求救，互伊倚靠。若伫台湾来讲，台湾所有这些神明的中间，信者上多，咱有讲就是妈祖。妈祖是所有这些神明的中间，信者上多一个。总是妈祖，咱有讲过，妈祖伊是倒位的人？福建、梅州、林白娘，所以伊是一个女性，伊是一个人。但是这个人因为无共款的朝代，为着要统治福建迄个所在，一个官对遐过，就甲这个林白娘的小庙。就怎甲放大，甲封一个官名，甲封一个官名，然后这个林白娘，这个白娘，后来封到变做什么官？你敢知？变做啥？天上圣庙，天上圣庙，一个人，一个女性会当，互人安尼直直抱到变做天上圣庙，然后请问各位兄弟。迄咱的上帝创造主上帝叫做啥？圣爸，天顶的圣爸，创造的上帝讲天顶的圣爸，然后这个人林白娘，互人直直抱啊变做啥？天顶的圣母。你为一个人互人抱到安尼，一个创造神上帝。天顶的圣爸，天顶的圣母，你有感觉到伊唔对无 ？OK， 妈祖是台湾民间宗教的中间信徒上多，过来关公信关公的人有多啊无？那包括咱伫温哥华，咱若去迄个餐厅食饭，餐厅差不多咧拜两个神明，一个是啥？关公。关公嘛是人，伊嘛是人，互人因咧伫咧敬佩伊，讲话算话，伊的义气，然后伊会对即个有义气的人，互人怀念、笑脸，往那家直直甲抱，变做一个会当祝福人得到财利的神明。然后伫餐厅的内面，也搁伫咧拜一个什么人？福德正神，福德正神。你若去餐厅的时，你甲注意看，就若毋是拜关公，就是拜土地公。福德正神就是土地公，土地公就是土地。所以咱若伫一般台湾人咧做事的中间，土地公拢伫迄个田头四角 ，OK。迄就是咧拜土地，这个土地你要敬爱伊，因为你对伊好，伊会生产多。OK， 甲即个土地变做神，甲关羽变做神，甲白娘变做神，人变做神，土地变做神。郑成功来对迄边遐来到伫明朝来到伫台湾的时，伊带来一尊的神，为着台湾这边遮拜妈祖的人遐多，郑成功为着要渡海来到台湾。要来拍台湾，摕到台湾，伊带来一尊的神，叫做什么神？你捌听到先天上帝无？先天上帝，捌听到无 ？OK， 先天上帝就是北极星。
甲北极星，因为古早人，无论你伫沙漠，你伫外口，你无迄个以前无迄个定位仪所以北极星诚做一个伫外口出入的人，一个真要紧无论是伫沙漠也好，伫海中也好，你完全无迄个方向感，总是北极星就是你伫咧抓方向。即嘛，迄个北极星伊要渡海的时需要迄个北极星甲伊引带，所以伊就甲即个北极星甲变做先天上帝带来到台湾，所以台湾一批伫地心讲迄个年代就引进北极星，然后伊是拍算讲要用北极星即个先天上帝要拍倒妈祖，总是信妈祖的人太多，一批搁一批，所以互伊拍无倒，颠倒伊家己伊煞大成消息。OK， 伫台湾也搁有一批的人，伫咧拜什么？拜祖先，甲祖先死去的祖先变做神明。OK， 毋知咱有看过人迄个伫神明厅，台湾拢有迄个神明厅有无？伫厝的内面上无论你是3层楼、4层楼、几层楼，迄个上面顶迄个上要紧迄间，迄就是神明厅，迄个叫神明大。神明大是啥人咧大？拜祖先，咱咧祖先的神主牌就拢刻伫遐。若无就刻伫大厅。无论是1楼的大厅，还是上面顶的大厅，拜神明拜咱的祖先做牧师有这个福气有定定会当去渡偶像。渡偶像的时，就是若有人要信主，爱厝内迄个，无论是偶像也好，还是迄个神主牌也好，一般的人毋敢去创，总是。咱做牧师的就带长老、带兄弟伫遐吟诗祈祷伫祈祷的面恳求上帝的神保守，然后一路礼貌嘛，甲伊遐神主牌一个摕落来了后，我拢会伫正人伫因遐我拢问因讲，请问恁伫厝内拜这个神明桌然后伫这个叫神主牌恁逐个人敢捌看过神主牌内面的物？请问因的回答。捌看过毋捌看过？神主牌内面是啥？因毋捌看过，无人敢去摸迄个物。所以逐摆若咧要将伊信耶稣了，要甲遮除掉。我拢伫祈祷了后，做咧祝祷了后，我会请我会家己本身甲迄个摕起来，然后我互因知影讲，伫即个内面。恁即个家庭内面，有的人刻3片、4片，有的人刻到7片、8片、10片，一代搁一代，一代搁一代，伊的生辰生甲死，什么人一代搁一代，迄个一般的人毋敢去摸迄个物。OK， 好，拜祖先，其实咱拜祖先。真侪人甲伊的祖先、过身的祖先当作神明咧拜，所以伫咧逐摆若伫咧迄个拜拜的时，若咧拜7月，即摆连咪搁7月几搁到，迄个当时有迄个普渡爱甲地基的鬼拢放出来，几月？农历7月。农历7月就爱甲地府遐个鬼拢甲放出来，就到处拢普渡，讲这鬼出来是袂当互伊做妖鬼，所以都爱互伊食甲饱，一个月中间逐个人就是安尼拜，互遐个鬼食甲饱，一个月到，搁甲这个鬼搁关落去地府，搁关起来，末年才搁出来。OK， 若咧拜这个地府的灵魂，你知影爱用什么来拜？咱有讲金纸，阁有银纸，金子、银子。金纸烧互啥？金纸烧互神，银纸烧互鬼魂。请问，若咧烧互祖先，是烧银纸还是烧金纸？烧互祖先。若烧互咱家己的祖先是烧金纸，
因为迄是咱兜的神伫咧保护咱兜的，安尼知无？总是阮兜的祖先吼，对阮是神哦，咧保护阮哦，对恁呢是鬼。恁兜的生命对恁来讲是保护恁的神，对阮来讲是鬼，安尼知无？所以，若确实有人因兜发生迄个事实，边仔的人无啥人去敢去因兜，因为迄有阴伫遐，迄对阮来讲，迄是鬼魂，迄是阴的。但是对恁的家族，迄是恁的先祖。过来，伊就要互人请入仙牌，刻伫神主牌啊内面。OK， 我安尼咧讲的是讲，伫每一个民族的中间，拢有伊的宗教信仰。啊，迄个宗教信仰的一代搁一代直直流传落去，是因为这群人，因伫共同文化历史的演变的下面，因共同相信。因就是安尼相信，因在伫妈祖醒来的时，妈祖会叫来的时，逐个人怎啊拍落去？逐个人安尼拍败，因为因相信，因接受 ，OK。所以伫所有的宗教内面，伫即个遮，若咧讲宗教信仰，拢会讲到神，啊，你咧拜什么神？啊，你是人，你咧拜什么神？啊，然后你有相信无？相信的人，你相信这个北极星的，你就去拜先天上帝；你若相信迄个再生娘娘是咧拜创什么啊？再生娘娘。你若要生囝的时，你就要去拜再生娘娘。你相信，你就会去拜。啊，你若要考试咧，文昌君对无？因为你相信，你就会去拜 ，OK。所以迄个相信伫每一个宗教信仰的中间真要紧。神拜的人，啊，甲你怎样相信？你相信倒一个？你安怎样相信 ？Why？ 就是有人安尼相信，啊，有人相信讲，我啥物拢无拜，但是我拜祖先，啊，伊就认为讲祖先。即摆问题是。你原来相信有一个，你若死了，你相信你死了，你原来变成神吗？你若相信祖先崇拜的时，你的祖先会保庇你，若安尼共款有一日咱会死，你相信你死了，你就会变成神吗？我想这是这物件，宗教信仰对咱来讲，信一个宗教，信一个信仰，就是咧帮助咱伫咧厘清，吼，伫咧澄清一寡物件。OK， 你知影人一般咧拜地公的时候，拜地公抬落去了后，啊，就爱甲刻一个什么东西的出呢？啊，遐大粒的柑啊，刻伫遐大只的猪，是安怎样抬地公，就爱叫伊加柑。你想看嘛？民间宗教的人、佛教的人，因是禁止杀生，因袂当杀生。袂当杀生的宗教是安怎？逐年都爱抬地公、抬猪、抬羊、抬鸡、抬鸭，坏。这拢是杀生啊！但是因的信仰本身是袂当杀生的啊。有一项是认为这个是牵涉到赎罪的问题啊。抬猪抬鸭就是讲，伫我的生命的中间，我有真正我有足侪软正软弱，我有罪，啊，我的罪要安怎？就去掠一个替死鬼儿，这样掠一个替死鬼。你这只猪公替我来死，你这只鸡、这只鸭替我来死来浪费，总是歹势哈。你若去到阎罗王遐的时，毋通讲我强迫你哦。你都爱去到遐甘愿甲伊讲，是我甘愿为着我的主人死的哦。所以迄个加甘就是这个动物，互人强迫掠去抬，也搁着爱伫伊的主人甲强度甲刻一个甘仔伫遐讲，你都爱甘愿为我来牺牲浪费。所以伫其他的宗教嘛有这个赎罪的过程 ，OK， 因为因有这个赎罪。需要其他的精神、其他的性命退死，
所以因当年都爱当年直 repeat 这个动作，好，大家伫遮的宗教的信仰，伫遮的宗教，因安尼相信，因就采取这个无共款的信仰，无共款的宗教，无共款的宗教礼仪，就安尼走出来。即摆来到伫咱啊，来到伫咱。等行出来约翰出来时，行出来约翰伫咧讲，上帝国君啊，恁着悔改。等耶稣基督行出来约翰讲掠去鬼的时，换耶稣出来时，耶稣也讲时到啦，上帝国君啊，恁着悔改信福音。但等于伫遐伫咧讲悔改信福音。然后耶稣搁话上天以前也吩咐伊的学生讲，你着到普天的去传福音，互万百姓，互伫圣父、圣子、圣神的名随咧，着去普天的传福音。到底你着信福音，你着传福音，福音是什么？我即马今仔日我要甲咱来思考这项。讲你着信福音，你着传福音，到底福音的内容是啥？咱若要传，咱要传什么？我想今仔日毋茫我短短的时间会当甲咱来思考这项事。是安怎？咱伫耶稣基督的名的内面，咱的信仰甲其他的宗教的信仰有什么差别 ？What's the difference？ 伫这无共款的信仰的内涵、信仰的对象是安怎？咱来讲，咱信耶稣，也信耶稣，甲信其他的观世音菩萨、妈祖，迄个土地公、福地正神，但这到底咱甲因有什么差别？因为时间的关系，我都爱直直跳。OK， 我想今仔日我要甲咱讲这，若伫咧讲到。是福音内面有四个主题，第一伫咧讲到上帝，第二伫咧讲到人，第三咧讲到基督耶稣，第四咧讲到你要信嘛 ？OK， 所以伫遮咧讲到上帝，上帝是咱所信的神，到底咱的神甲其他的神有啥物无相像？ OK， 这都一个差别去啦。咱咧讲，拄则咱咧讲，其他的人咧信的神，是妈祖甲菩萨变做天上圣母，迄个关羽，转甲菩甲变做关公、关帝爷，迄个护城河，古早迄个护城河。迄个城边有一个城河，就甲变做城隍爷。迄个大樟树就变做神木，大粒石头就变做大石头公。所有的物件，因拢伫即个对遮来甲变做因心内的神，因为因安尼相信。但咱咧相信的是啥？咱咧相信的讲，咱独独敢有一个神。 即个伫咱生命中的神，伊甲别位无相像。迄个无相像的所在是指，咱所相信的神，伊是一个 creator， 伊用伊的大权能来创造即世间的万物，包括人是伊创造宇宙万物，拢是伊创造。所以有人甲石头变做神，石头是咱的上帝创造的；甲大樟树啊变做神，木材变做神。 咱的对咱来讲，迄是木材是上帝创造的；有人甲人当作神，对咱来讲，人是上帝所创造的。所以，上帝，咱的上帝，咱所敬拜的上帝，甲别位的神无相像是，咱的上帝是 creator， 伊互无变做有，伊用伊的话来创造这个宇宙。 然后佮用照伊的形象，所以人有上帝的形象，有上帝的慈悲，有上帝的智慧，会晓思考，会晓分辨，有上帝迄个，你若要做代志，你有迄个能力，这拢是对上帝的形象来讲，这个上帝是圣洁的，伊是完全的，伊是主爱的，咱这个上帝，伊创造这世间。 然后伊就听这世间，
伊创造人，就听这世间所有的人，无论你是什么种族，无论你是什么款的信仰背景，不管你是啥人，上帝创造你，上帝会听你到底。OK， 这是咱的上帝。其他的神明，无人伫咧讲着因的上帝是创造的神，独独是伫咱这个一神教，伫咱这个一神教，咱的 God 是 Creator， 天地万物是伊创造，伊自也无宇宙以前伊就存在，到宇宙最后 Omega、Alpha、Omega， 最对起头到落尾，然后咧讲着人。人是上帝所创造的，所以既然人是上帝所创造的，人无可能变做上帝。所以妈祖灭娘无可能变做天上圣母，迄拢是人用伊的错误的思想，人迷失家己，无要来拜这个真神，伊用伊家己的想法去创造其他的神明。所以其他的神明是人用伊的想法去创造出来，总是那才咧讲到人是上帝所创造，人有上帝的形象，总是真可惜。人犯罪就离开上帝，无要听上帝的声。人犯罪无完全照伊家己的意思去行。上帝安怎样伫咧呼喊，安怎样智慧伫大路口咧发，无人伫咧抵上帝的声。我想这个是人类的一个真大的问题。人照伊家己的意思去行，离开上帝远远。所以伫这个遮伫咧讲着人甲上帝，这是一个创造者甲被造者。人犯罪了后，就甲上帝、甲造物主上帝就隔离这个关系，所以是罪，互人甲上帝隔离去。但伫这个遮咧讲到，人是既然是受造者，你无法度通靠你家己，你无法度靠你家己来得救。那敢若一个人跋落伫大海的中间，人跋落伫大海，你要安怎去救你的头毛？讲我要安怎救？你家己无法度通自救，你要用修行吗？修行是咧修心，修行是咧对你内面的心伫咧敲彻。迄个无清气的，无应该通过修行，你甲遐无清气的，无应该杂音杂念，你要安怎通过你的修心养性，甲遐物件摕掉？总是虽然修行真要紧，修行袂当互你解决你的罪。人伫咧探讨哲学，哲学是咧解决对紧密的思考思辨。然后伫咧探讨宇宙的真理，然后伫遐咧探讨人是安怎生，为什么生的目的意义是什么？死面对死要安怎面对？对生到伫死，这个中间有太多人生的伦理道德，哲学是咧伫咧探讨这个，但是这个无法度通解决你是一个罪人的代志。那心理学是对你的内心伫咧敲彻，对你的内心伫咧看你的情绪，看你的感情，看你过去的人生，互你安怎受到伤害，但通过迄个心理的医治 counseling， 然后找出一条路，要互你家己会当得到治疗。所以哲学是对外口伫咧找人生，迄是一个广义的。心理学是咧对你的 micro， 是对你的心理伫咧探讨人生，然后得到一个更较健康的生命的状态。但总是无论你安怎咧探讨这个，家己自修，咱东方的宗教嘛有真侪是咧自修的，靠修行的。无论你安怎修行，无法度解决你的罪。你过去安怎样杀人放火，安怎样讲一句话，互人受到伤害，伤痕累累爬袂起来。
迄个原本真乐观的人，怎变做对人生真大的倒撇，你按怎做过这？无因为你后来进入伫修行的境界了后，遐过去的伤害怎无可能。所以伫这个遮就咧讲到人是一个罪人，要安怎伫上帝面前得到怜悯？我想这个是伫咱的信仰的中间，伫咧探讨的第二个问题。第一个核心就是做不出上帝是咱的上帝，除了伊以外，咱无别的上帝。第二是讲人是上帝所创造的，总是咱逐日拢伫咧犯罪。检查你无讲，你讲我无杀人，我无放火，我无按怎样，总是我甲你讲，你虽然无杀人放火，总是这世间有偌侪时阵。该做你无去做，该担的责任你无去担，你失了应该有的本分，你来时路的人生的中间，你有偌侪该变做不该变做你去把这的物件留存要安怎？我想这伫咧讲到人的罪的问题，人的罪无可能低讲会当替你担。人的罪无可能是过压的费会当替你留，总是伫咱的信仰内面，咱来讲上帝替咱备办，上帝替咱备办，这个弥赛亚对上帝遐来，以马内利的主耶稣对上帝遐独上帝独生囝，互伊道成肉身进入伫世间，甲这个罪人三甲生活，三甲饮食，然后伫伊在世时，伫遐直直咧显明，痴迷的伊安怎体贴医治摆开，伊无放杀，然后抬高的东西，伊拢用上帝的听来陪伴，来甲这个人救因出黑暗入光明，出死亡入国活，然后这耶稣基督，伊用伊的十字架钉伫十字架。来替罪人担起所有者的罪，流伊的血随清咱到清气，然后互罪人会当搁转来，伫上帝面前称做上帝的囝。这个耶稣伊虽然伫十字架顶伊死了，感谢主又搁活，所以十字架互伊变做一个为着罪人担当因的罪。行出的约翰。拄着耶稣的时，就甲伊的学生大声介绍讲：看上帝羊羔除去世间人的罪。所以，亲爱的兄弟姊妹，今仔日伫咱的信仰的中间，咱来感谢上帝，替咱备办耶稣做咱赎罪羊羔，咱的罪伊替咱担。上帝的囝，上帝的独生囝。伊替咱担起所有者的罪，然后互咱有机会徛伫伊的面前。即马过来是讲，你相信吗？你相信上帝为着你备办的这个信仰的路吗？你相信上帝是你生命的造物主吗？你相信你是一个有罪的人吗？你相信你要接纳耶稣基督做你生命的救主，然后伊替你担起你我，担起咱所有的软正软弱甲罪性，伊替咱担起伫十字架顶，伊死了，然后感谢主上帝，搁互伊搁活。毋但互伊搁活，搁设立伊做你我咱的主，咱的救主。彼得伫耶路撒冷的广场的时，看伊这个百姓，迄个恁顶伫十字架顶，迄个耶稣上帝已经设立伊做恁的主，做恁的救主啦。但你要相信要接受耶稣做你生命的救主吗？我想这个是咱今仔日咱要思考。啊，这个你信嘛？你信嘛？这个是换你个人每一个人的生命的功课。别人袂当替你做这个决定，别人袂当替你做这个选任，
拄则书会带咱伫咧古读罗马启应文也讲，只要你随认耶稣是主，深信上帝予伊对死过活，你要得到救，你信嘛 ？OK， 所以今仔日咱搁一摆伫即个遮咧讲到信仰，四个真要紧的核心。第一个是什么主题？上帝。第二个讲到啥？人。第三个讲到什么？基督耶稣。第四个讲到你信嘛？伫咱的信仰的中间，是对信到底信，死于信，止于信，因信称义，所以你信嘛？我想这个是今仔日伫即个遮咱有机会拄啊用短短的时间，然后咱来整理咱的信仰。后礼拜我望搁继续，后礼拜我若伫即个遮搁对遮开始，咱要看一寡圣经节，然后咱要继续晋升这个主题。愿上帝的神点伫咱，确实，若有人伊家己无论伊伫过去的信仰的中间，伊有拄着一寡障碍。袂晓，伊真正面对生命的一个关卡行袂过，还是伊讲面对人生最后伫破病的尾期，真丢毒，伊真丢毒。因为有人真正面对是衰老了后，伊知影讲伊都闪袂过的时候，伊会死，死了后伊的灵魂要对倒去，然后伊伫咧找着你。伊知影你是基督徒，知影你是教会久久困啊大，知影你是教会长老执事。然后伊讲，你敢会当来到我遮，甲我介绍恁的信仰是啥？甲我介绍你基督的信仰是啥？你敢会甲我介绍？你为若安尼是你要讲什么？你会晓讲啊袂？上基本即四个主题，咱的上帝是什么款的上帝？甲其他的上帝绝对无相像。咱的上帝是什么款的上帝？创造的，创造天地，创造宇宙的。这个创造就甲人是被造者，宇宙是被造者，石头是被造者，怎甲这个创造者怎隔开？来，迄个请问，才有一只狗遐，狗遐通过伊的修行变做人吗？狗遐通过伊的修行来变做人吗？我想你用这款的道理，你会当去运用，因为无论一寡变魔术的人，还是讲一寡迄个真够预测做先知，伊会当预测当时几年几月，当时会发生大地震，当时会发生什么代志。这个人真正伊有遐个能力是咱无的，有人会当看见，咱袂当看见的。这个人有真多的才能，有一寡人真够趁钱，钱真多，真够读册，知识真悬，总是倒转来，伊无法通解决伊生命的罪的问题。因为有一个咱若讲要入到一间厝，无论你是什么人，你敢若迄间厝，你有迄间厝的锁匙也无。伫遮，咱的信仰，上帝替咱备办一支锁匙。迄支锁匙是伫基督耶稣内面，你信伊，耶稣要甲咱带到伫上帝国度去，要讲阿免无？这是今仔日望上帝通过短短的时间，咱三甲来思考。后礼拜咱阁继续晋升，咱三甲伫主的面前来祈祷，请用几秒钟的时间。伫你的心内，你往哪做一个回应？主啊，我相信。主啊，我相信。我要相信，伫这世间，独独耶和华上帝是我的主，是我的上帝。除了伊以外，我无别的上帝。我的祖先，我会当敬爱伊；我的祖先，我会当孝念伊；我的祖先，我会当感谢伊。总是因也阁是软正软弱的人，因毋是神。
有一日我嘛会死去，我无望望我的子孙甲我当作神，因为我拢知影我抑阁是遐尼软正软弱，定咧行过我的人生。即世间所有看会到的生命，若毋是神话，就是对人的手所想象来创造的。主啊，恳求你怜悯，人真正真软正，定定行袂路。就是今仔日伫遮，阮每一个人，阮要重新各一摆告别，阮要宣认耶稣基督是阮的救主。阮要伫你的面前告别讲，主上帝啊，求你怜悯阮，阮真正是有罪的人。阮所以爱的好，阮无去做；阮所无爱的歹，阮常常去做。阮家然伫众人的面前坚守真理，阮却因为真侪顾虑，阮恬恬无出声。上帝啊，阮亏欠你的荣耀，阮无正做真理的见证者，求你怜悯阮。阮真感谢耶稣基督。听阮圣神伫阮内面不断地咧用各种的方式伫咧叫醒阮、呼召阮。今日阮伫遮，阮要用真诚的心回应讲：上帝啊，我要亲像迄个浪子回头讲，阮得罪天，得罪你，恳求你伫耶稣基督的听甲保惠内面洗清阮的罪，搁一摆。互阮有机会转来到你天国的大家庭，做你的囝，做你的宝贝仔囝。感谢耶稣基督伫十字架顶替阮死，担阮的罪，一摆就清气，一摆就到遐，毋免逐年踮遐拜拜。阮只有伫阮的心，耶稣讲，清气心肝的人有福气，因为天国。因要看见上帝的国，是啦。阮的心若清气，阮的心若无杂念，无自我做中心，阮真正要真容易听见上帝的声，真容易看见上帝奇妙的创造。阮目睭所看的，阮心内所想的，就将这的奥妙归荣光伫上帝。阮感谢你。我要伫众人的面前，甲伫你的面前告别讲：上帝，你是阮性命的主，耶稣是基督，是阮的救主。圣神做阮的保惠师，修饰阮智慧最好的分别，互阮勇敢来做一寡选择。我要伫你的面前感谢学乐你的听，圣神啊，听阮的祈祷。感谢阮的敬拜，同心祈祷，靠主耶稣的名，阿门。